今天本博主要干一件大事儿。这是荒废了1年多的木架子，今天我要把它改装成一个花架子。做好标记，准备开始要割木板。感觉要锯到天荒地老。小小的锯子承受了太多。锯木头的工作告一段落，开始徒手拆钉子。一个徒手起钉子。这钉子起出来了，这个有点顽强，那么深的钉子，太累了。脚一踩呢，不行，让我摔了。倒钉。
我就问问亚马逊，它45欧一个大花架，它不香吗？